医疗知识甲自我保健渐渐受到现代人的重视，未来恐到一位乡民陈道林，因为厝内人身体出状况，家己去照顾了后，发现讲自我保健的重要性，所以伊就前往外国来学习，并且取得到相关的证照。这次嘛，甲未来乡民代表高宗典配合，举办全乡的生活健康讲座。希望会当用正确的保健知识来传达给乡亲知影。现代人渐渐愈来愈重视自我保健，何谈来照顾家己？即摆未来乡民代表吴宗典就特别邀请，同款是未来人的陈卓林来教大家要安怎对头皮开始，用疗龄的方式来做保健。我血点都中了，好，那这个对什么有用？头晕、结束醉的。以前有接触过头疗这个？哎，没有啊，这一次是第一次。哎，你觉得老师这样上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就是透过精油按摩头皮的方式，蛮舒服的。对自己有那个，自己可以自己按摩。对，然后照顾自己的身体。原本陈卓林就是未了当地人，因为进前厝内的人身体出状况，家己亲身去照顾了后，发现自我保健的重要性，就前往国外去学习。即摆回乡就是希望会当将正确的保健知识传达到乡民。因为我觉得自我保健真的是非常重要的，所以呢，虽然我离开麦寮这一段时间，我是去国外，就是去考了一些执照，然后去学了一些自我保健的一些知识回来。然后呢，我觉得学会自我保健的时候，对于那些老人家呀，或者是说对一个妈妈来讲，都是一个非常好而且非常珍贵的一个讯息。这摆主办的场所未近城区，虽然讲位置市中心，但是并不是真闹热，所以这摆才会想讲用预防保健的讲座，甲大家招出来，一方面会让增加民众的医疗知识，要社区更加闹热。为了让我们地方社区更活络啦，让我们增加一些预防保健的一些专业的一些尝试啦，也希望更多的那个麦寮人可以回馈地方来做服务。不只是预防保健的活动等等的相关一些议题我们都可以融入社区，让地方更好。这次讲座将会在麦寮乡内十二村的社区据点做巡回，后一场的时间是十一月十四号在三星社区。若是有对自我保健有兴趣的民众，会当前往现场参加。记者陈建华采访报道。